什么时候说我给你打超了？来疼！哎，麻了！我搁这打幻神呢，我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在打幻神呢。你要是不会大招蹭动，你就别蹭了啊！在这尬蹭是吧？妈的，摇杆动不了，我真的服了。有没有收入还不知道，看月底有没有单子了。一个住，你不得。Hello， 你在害怕什么？什么？如果没能够把自己变得更成熟，伤口那么多，一定不再发动。我挡。我不怕不怕啦，我神经比较大，我不怕不怕不怕啦。他就是哎，都嘛都。Hello。看我，你在害怕什么？搁这打幻神呢，我操！这给我随的忍者搁这打幻神呢，你也配合水人？听点，我他妈啥都不配。不会，那你出国了，那你我结婚你就不就不能来了吗？啊，不就少了你一份份子钱？我操，那我亏大发了呀！算啥？那一次不喝了，
你也要出国了，你出勾巴。